今天我们拿易拉罐跟皮革来挑战做一套衣服，看看能不能成功。哇，这个易拉罐怎么这么难剪啊？等一下那个机车会不会断针哦？看一下这个易拉罐怎么过去。哎，完美哦。哎，这个梗挺硬，还是过去了。下一步我们把后片拼合起来。来，我们接下来把袖口这部分缝合。哎，大家看一下，我们挑战的衣服效果已经做好了。这易拉罐，还有这是皮革，这是太空棉。那我们期待上身的效果吧。